女孩高价买下一只小长颈鹿当宠物，当它长大后的模样却让女孩大吃一惊。起初，小家伙非常拘谨，女孩抱着它时，它僵硬得像块木头。然而，在女孩的悉心照料下，小长颈鹿逐渐开始信任它。为了帮助小长颈鹿更快地适应环境，女孩为它找来了一个新伙伴，这让小家伙开始变得活泼起来。不过，室内空间有限，已经不再足够它活动。于是，女孩决定带它到户外奔跑。尽管小长颈鹿经常调皮捣蛋，但这并不影响女孩对它的爱。不久之后，小长颈鹿已经长成了一只庞然大物，它不得不住在户外。女孩只能从2楼给它喂食。即便如此，长颈鹿与女孩的亲近感并没有改变。长颈鹿已经把女孩当成了妈妈。